Look, I want to share this bit of news with you. This has come as an urgent prayer request. We have a ministry over in North India side, in an area called Manipur. Right now, there's violence over there between two tribes. So it has been brewing on for a while, but then just a few days ago, it got really violent. The people had to send in the army. You know, once the army is involved, it's really serious. So Pastor Steve Korong had to be evacuated from that area. They had to leave the area with the... This is where the church is. So they first thing they do is they stop all internet. They don't want any images to go out and in. So no internet could... was available there. The only thing was he called up Pastor Stephen James, and then he also called up Pastor Titus to update Pastor Charlie what was happening. So that's the only form of communication. No direct communication. Mobile phone cannot. Well, mobile phone can, India. And then email can't. So they are safe. I've been watching, waiting for updates. First, it was the family has to leave. About thousands have already been displaced from this area. And so that's good. Now, they are all safe. The church members are all safe. They were not part of the protest. Now, this is a fight between a very strong Hindu group and Christian group. Yeah, unfortunately. And so... they felt that, you know, their Manipur area, many tribes, is a little bit more like Burma. This is Hindu tribe, this is Christian tribe, this is Buddhist tribe, and it's really all functions by tribes. Where Pastor Steve Korong is, of course he belongs to, his families are Christian and all, but it's not so much he's involved in these tribal things. Yeah. The prayer was to establish a church in Manipur to reach out to people. So the church is there, they meet there, but now we have to stop everything and he has to go back to his where he stays, which is not in the city area, for safety reasons. They will not go into your tribe, but they, you know, you are in the city, they see you, you don't belong to the same tribe, they, you know, aggression, they can kill you. Now, there are people who have died already. The army have had to, they are given a, right there, if they cannot control, they will shoot. So that's pretty serious. So the latest update is they are safe. They are not in Manipur anymore. They are where they are in, back in their homes and all that. But we still have to wait and see. Okay, just to update everyone, and you know, we begin to realize that we will be looking at the problem of rejection, the problem of violence, the problem of persecution, though not very real to us here, very, very real, where our brethren are, in, whether in India, in Burma. While we pray together, 我们一起低头祷告, our Father, 我们在天上的父, 我们 低头, 可是我们仰望于你, 求你施恩, 施怜悯, 保守你的子民, 我们为 Steve 牧师, 还有他们的家人, 还有我们那里的弟兄姐妹 代祷, 他们在这里有这个暴动, 我们求你, 当你保守他们的时候, 也求你激励他们的心, 你是他们的避难所, 你也是他们的胆量, 也求你不断地保守他们的平安, 主啊, 我们在你那里的情况, 向你祷告, 好让那个暴动不会, 变得更严重, 也求你帮助我们, 珍惜, 珍惜我们能够为彼此代祷, 作为这个教会的家庭, 能够
为他们带祷。我们也知道主耶稣基督就是我们的大祭司，会为我们伸冤，好让这能够鼓励我们更激励的为彼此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我们今早圣经主日学的教训，我们就继续我们的马太福音十章 的学习。这里在教导着我们的那时的使徒。可是这个教训对我们来说也是非常重要的，虽然不是直接教训我们，因为我们不是使徒，可是呢，我们阅读的时候，我们必须知道为什么他们晓得应该做什么，为什么他们知道如何的聚集在一起，如何的做这些事工。当然就是在这里主耶稣基督教导他们，不是说我们以为我们被召然后我们就做我们自己的事。当你阅读马太福音十章的时候，你就知道主耶稣基督，这是包括主耶稣基督的计划里面，他预备他们，他们必须预备好，然后呢他也会在那里赐给他们这一个与他们同在，给他们力量，有计划，有预备，有他赐力量，他会供应。这一切都是多么的重要，门徒必须学习。当主耶稣基督不再与他们同在的时候，他们有这一个真理，这一个教训来支持他们。这一些也是我们必须学习的。当然主耶稣基督赐给他们的权力去赶逐污鬼，医治各样的病症，这就是呢使他们证明他们是主耶稣基督的权力的权柄赐给了他们。不然的话，谁都能够说他们是使徒，他们是耶稣的门徒。就认证他们是基督的使徒。今天我们要看主耶稣基督如何的教导他们，他们应该做什么。Go and do the work of evangelism. Now, this is also important for us to learn. 这也是我们必须学习的。Let's take a look at verse 11 over here. Okay. Now, 我们来看 city or town you enter. This is the first part. 你们无论进哪一城、哪一村。他们就被差去不同的不同的镇，他们被差被召，有这个教训，有一个吩咐，他们必须去行。我们在这里看去到那一城、那一村，他们就要传福音。然后我们就会察觉，这一些吩咐也会帮助我们了解，传道、传福音的工作不是这么简单的。不会说我就被教导，
我就预备好了，我就能够去传道了。不是这样的。去到那一城，就要打听那里谁是好人。就住在他家，直到走的时候，进他家里去，要请他的安。那家若配得平安，你们所求的平安就必领到那家；若不配得，你们所求的平安仍归你们。你们去之前，当然有很多不同的城市。第一，你必须打听，因为你没有去过那一城，你必须晓得那里有人，他们会接待你，他们会协助你。当然，你必须和那一城、那一村的社会那里一起工作。你必须找这一些配得的人。你必须打听这些重要的事。你必须有智慧去辨别，去做，去省察。因为如果你住在错的家户，这会影响你的职分。因为你不能够随随便便的和这一个人做伙伴，因为呢，然后等一下你就察觉到他们不再做好的事，不做对的事，然后你的名誉就被影响。无论进哪一城、哪一村，要打听那里谁是好人。你的名誉、你的名声，因为他们就会呢和他们一起在一起。这一些是基督的使徒，为什么他们混在跟那一些不良好的人一起？所以这是多么重要，我们也必须这是智慧的事，要小心的打听、省察。谁是好人？哪家诺佩德？他们有好的名誉，你就能够和他们一起。那时候没有旅馆，他们邀请进入你家，你也必须检查。如果他们家的生意是做这些犯法的事，使徒住在那里，当然就会有这整一村都知道。这是多么混乱的，因为有一部分你在传道，第二部分呢，另一部分呢，你就是与这一些坏人有相关，他们必须维护他们的名声。因为作为基督的门徒，他们代表着主耶稣基督，作为他的使徒，他们必须避免这一些能够糟蹋他们的事工的事情。所以他们进他家里去，要请他的安。他们以前呢，这一些请安，不只是一个问候而已。基督在这里教导他们的，这不只是一个温暖的问候，
而是神的祝福，因为我们在这里读，那家若配得平安，你们所求的平安就必领到那家；若不配得，你们所求的平安仍归你们。当然，平安是神所赐的，使徒们必须检查。当你和他们一起沟通的时候，你就能够打听，打听。你和他们一起服侍的人的这一些名声，他们是否是好是坏？那家若配得平安，你们所求的平安就必领到那家。那平安也会保留在他们的家中。可是如果他们不是公义，不是坦诚，还有执政的人，上帝就不会赐福。我们做事工最重要的就是神的祝福。如果神不会祝福这一个工作，你能够做什么？你也没有这一个能力。所以每一个事工，我们都必须寻求上帝。上帝若赐福这一个工作，当然就会成功。这是多么明显！这个平安就必领到那家，也会留在那家。若这些人不配得，因为他们不好，上帝不会赐福。甚至你们是使徒，上帝也不会赐福。我们必须服侍的方式必须是上帝会祝福的。这是多么的清楚。所以我们所做的事工，我们必须先审查，先打听他们是怎样的人，必须检查。有一些我们所做的，他们不应该做，他们不应该帮助。我们每一次做这一个葬礼，我们都不会收费，或者婚礼我们也不会收费。我们你也看到，我们会尽我们的全力做最好的，可是我们不会收费。这就是我们的原则，我们服侍的原则。我们这样做，因为我们呢要安慰这上亲之家。我们下个星期周四又会有另一个葬礼，这是 David Wild。我找到他以前过去的教会，就去到他们那里和他们见面，只是一个小小的一个教会，只有30多人。他们也非常照顾 David， 也非常珍惜他。他们也想为David 做一个好的送别。我就告诉他们说，我会帮助他举办他的葬礼。他没有家人，他就在2020年，他的母亲还有他的姐妹也去世了。所以我就在那一个教会，我也知道很多 David 一些背景、一些故事。
他就住在一个人的后面，所以人也照顾他差不多20年了，就好像他的亲家属一样。他认识他的家人，认识他的他也记得关于 David 的这些事情。我们就会在 Belcata 那里举办的葬礼。我们其实已经预备这样子做这一切。我们自己付这费，因为这是我们告诉他我们要会这样做，我们就会保守。这一个葬礼，我就和他那个那里的工人商量，然后呢，差不多10000块。然后他们就说这是 public trustee， 就是政府的机构，然后呢能够帮助付费。然后呢你要什么都行，因为这是政府付。我们说不要，我们不要去占他们的便宜。他们我们要捐给你，你作为教会的执事，你能够拿着钱，然后呢再捐回给你的教会。我就说我什么都不要。他们说为什么？然后呢我就说这是我们所做的，这是我们的原则。我们给你钱你也不要，对，我不要，谢谢。我们进入这一个葬礼服侍，就是呢要安慰这一个伤情之家。我们不会收费，我们现在有更加的金钱，为什么不要？这会影响我们的施工。最重要的就是上帝的祝福，不是金钱，不是我们在这里占便宜，我们这里有更多，那里有更多，不要，只需要主的祝福。这是我们开始想要做的，我们永远没有收费过。我们的邻居也是是一个冷气的商店，然后呢他就在那里他的店铺就被烧了，然后呢再又重建。然后他就问我，你是否能够为我的这一个新的建筑物呢为我们祷告。然后我就说我能够为你祷告，可是为一个建筑物祷告是没有什么用。可是他就说你是否能够帮助我求主保守你。然后呢我就说你如果能为你祷告，可是你必须先认识主，先相信主。他就说好。然后呢我们不会就为人祷告然后就收费。我为你祷告是因为我要为人代祷，我要安慰上情之家，还有这些婚礼也不是我要赚更多的钱的方式，不是我第二份工作。我在这里做学习，然后呢能够举办婚礼，也是为了我教会的人。
服侍他们，扶持他们。就是在这里，在马太福音十章，我被召，我被差遣，就好像使徒一样，使徒一样，你能够医治，你能够赶鬼，他们当然要和你一起，服侍，因为你有这个大能，你有这个能力。可是呢，不要让这力量导致你呢分心。你必须打听，你必须省察，要请他的安。没有上帝的平安，你就会有问题，又面临问题又问题。我就不要。让这祝福 保留，有这 一个星期的事工，感谢上帝的大能，感谢上帝的力量，感谢上帝的平安恩典。这平安，当我们有这么忙碌的一个星期，我就不能够好好的睡觉，因为我的脑不断的想，不断的想，不断的想。可是我感谢上帝有平安，有能够专注，能够平静，然后呢去扶持这一些不同的人。所以我读这一段对我来说是多么的美好。然后下一部分，第一部分我们必须打听，无论哪一城哪一村，他们会从 这一些城这一些村去到这里，他们必须去打听。因为这一些是会支持你们的人，他们你也需要他们的支持。因为如果在那里本地的人呢，不会让你进他们的家，你根本不能够开始。可是你有人悦纳你的时候呢，容纳你的时候，你也必须打听他们是不是好人。然后第二部分，他们这是关于他们去传道、传福音，然后他们如何的回应。第十四节，凡不接待你们、不听你们的话的人，这些本地的人接待你们，可能他们能够在那个会堂里面，那里的会堂里面传道，或者一个 人的家户。他们有好人，他们接待你们。可是如果一个家户接待你，可是他们本地的人不接待，你就来看，凡不接待你们、不听你们话的人，你们离开那家或是那城的时候，就把脚下的尘土拖下去。我实在告诉你们，当审判的日子，索多玛和俄摩拉所受的比那城还容易受呢。我们一听到索多玛和俄摩拉的时候，就描述神的审判。可是这关于什么呢？作为使徒，作为服侍上帝的人，我们去到那里，我们传道，我们心想，当然每一个人都会接待你。
可是有些人，现实就是有些人可能会拒绝你，你必须预备受拒绝。你不能够以为在事工上每一个人都会爱你，会支持你，然后这乎是多么的美妙。不是不一定是这样的。可能有些人不会如此，你必须刚强。你必须预备好。他们也没有接受主耶稣基督，他们就不一定会接受你的福音。但他们可能接受你医治他们，可是福音呢，这是另一回事。他们使徒们必须预备，这是多么的重要。我们要这样预备事工，我们不能够不预备好，这会影响我们。说到这一个教会，我去到的这一个教会，我和他们说，我就说你是这里的牧师吗？他就说不是，我只是在这里代替而已。那个牧师只是在这里三年就走了，因为有很多不同的压力，从这一个家人、另一个家人，不是那里的会员，因为会员只有30人，然后他们是多么的很好的人，可是他就说这是他非常困难服侍，然后呢？他就有很多压力，然后他的心情绪不好，然后他就离开了。我们不能够以为神的仆人的是多么的容易，这就令我伤心，因为这一些都是神，神的仆人，我的伙伴。可是我们必须预备好，上帝，主耶稣基督也必须为他的门徒做预备。你被召，你被差遣，他们如何的回应，不是你的。不是你的错，你只需要传道，只需要传福音，你必须做你的本分，然后做好。可是如果他们不接待你，不接受你所传的福音，不是你的错，不是你没有做好你的本分，他们必须从主耶稣基督这里听到这一句话。这里就说呢，就把脚上的尘土跺下去，就好像那时你去到哪里，你都会有脚上就会有尘土，你就把脚上的尘土都跺下去，就说你去到那里，你什么都不拿，你把一切都要还给他们，连尘土都不要带走，就好像呢，你就洗干净你的手，这样子。我已经做我的本分，我已经来到这里接待你们，我已经来到这里传福音，可是你们不接受，那审判不是从我们而来，而是从神而来。然后耶稣就说，当审判的日子，索多玛和俄摩拉所受的比那城还容易受呢。我们都知道索多玛和俄摩拉的结果，主上帝就
因为他们呢，是这个邪恶的城市，他们呢拒绝了上帝，上帝就拆毁毁灭了这两个城市。他们不接受，你就去到另一城，另一村。当你离开的时候，你也不需要焦虑。他们拒绝你，不代表你失败，你令主失望。你只去到另一层，你不断做你的本分，你去传道。你的心必须做好预备。这就是为什么主耶稣基督这样子向他们说这话，他们必须晓得。你们有什么问题？我们再来看《使徒行传》十三章，你就看，使徒保罗也这样子做。不代表每一层都会发生，可是他们必须做好预备。有些人不会接待你，可是呢，我们来看，不是每一层，是保罗和他的弟兄也如此行。使徒行传十三章，使徒保罗，就在这一个城里去传福音。四十二节，他们出会堂的时候，众人请他们到安息日再讲这话给他们听。保罗是与主耶稣所教导、所吩咐的，就是呢，先去犹太人，向犹太人传道。他是一个犹太人，他当然能够向犹太人传道。我们当然不能够，因为我们是外邦人。上帝必须从犹太人那里兴起他的仆人，这一个事工我们不能够做，因为外邦人像犹太人这样子逼迫他们。我们看历史，教会也有罪，教会没有帮助他们，教会让他们受苦，这是历史。他们不会原谅，他们不会忘记。就有一个拉比被邀请到这一个英国的王的被受官的仪式，他们就会遗忘吗？不是，在这个会堂里面，犹太人的会堂。可是呢，不是犹太人接受，而是外邦人接受。众人就是外邦人，就请他们到下安息日再讲这话给他们听。外邦人不能够进犹太人的会堂，可是他们就在外面聆听。他们在外面能够听什么？保罗的话语，保罗的道。他们就请保罗。可是呢，那一个荣幸是犹太人有的，他们能够在会堂里面聆听，可是他们的心没有接受。外邦人呢，他们不能够进犹太人的会堂，可是他们就接受了保罗的道。他们还请保罗到下
下安息日再讲这话给他们听。他们以前呢，就是说外邦人必须先成为一个犹太人，他们才能够在犹太人的会堂的边外，不能够进入，可是他们在犹太人会堂的边外。在这里就说呢，散会以后，犹太人和进迁进犹太教的人多有跟保罗、巴拿巴的两人对他们讲道，劝他们勿要恒久在神的恩中。到下安息日，合成的人几乎都来聚集，要听神的道。但犹太人看见人这样多，就心满嫉妒。就应驳保罗所说的话，并且毁谤。他们看见保罗，他们就妒忌。为什么这么多人他们就嫉妒。为什么这么多人跟从保罗，没有跟从这些犹太人。但保罗和巴拿巴放胆说，神的道先讲给你们原是应当的，只因你们弃绝这道，断定自己不配得永生，我们就转向外邦人去。因为主曾这样吩咐我们说，我已经立你做外邦人的光，叫你施行救恩直到地极。外邦人听见这话就欢喜了，赞美神的道，凡预定得永生的人都信了。于是主的道传遍了那一带地方。但犹太人挑说谦敬尊贵的妇女和城内有名望的人，逼迫保罗、巴拿巴将他们赶去境外。两人对着众人跺下脚上的尘土，就往伊哥念去了。门徒满心喜乐，又被圣灵充满。所以跺下脚上的尘土，这是一个比喻，一个成语，说到呢，他们已经做他们的本分，传福音给他们，可是呢，他们拒绝，断定自己不配得永生，然后呢，他们会站在神的面前受审判，他们就去到下一层。当然会有人接受福音，他们就会充满喜乐，被圣灵充满。也会有人嫉妒，有人愤怒。我们也不要硬着向他们呢争论。使徒有神所赐的权柄，他们能够赶驱魔鬼，然后呢也能够医治，可是他们不会滥用这一些力量，他们不会和他们纷争。他们逼迫保罗和巴拿巴将他们赶出境外。他们就挑说先进尊贵的妇女和城内有名望的人，然后呢一起逼迫保罗。使徒们没有，上帝没有给他们这个去和他们争论的权柄，
他们能够赶驱鬼，可是呢，也能够医治，可是他们不能够滥用这一个权柄，只是能够证论你是使徒，只是能够帮助别人，可是不要去和这一些暴力、这一些嫉妒的人纷争。所以我们非常感恩 Stephen J. 的牧师说到Steve Caron 的牧师 Steve Caron 牧师这里说，他们的弟兄姐妹那里的教会，他们没有参与这一个暴动。这一些有一些基督教的人，他们就去和这一些信徒教的人纷争，就有这个暴动。可是呢，我们教会没有参与，去逼迫，去保罗和巴拿巴也被逼迫，被攻击。可是呢，你就跺下脚上的尘土，就往其他城去。这是我们必须思考在生命里面，在我们事工里面 的一切重要的教训，我们必须学习的。所以我们来这里有福音，还有使徒行传，我们就在我们自己的生命里面练习捐钱吗？你们不需要金钱，我们捐钱给你，教会需要，这就是他们的想法。可是我们不需要，我们才刚读完希伯来书，我们的了解和他们不一样，是人把这一个祭品显现给那个祭司，那祭司就会贡献那个祭品给神，可是是神赐福的。从旧约到新约，所以当我们从家庭营，有一个人说Christmas 这是一万给伯特利的事工，我就被感动。这是从新加坡，我就说这一个爱礼，我就献给上帝。上帝，我感谢你，我是为了我是替教会接受这一份奉献。主耶稣基督为我们的大祭司，我们感恩这一个祝福。如果这是配得的人，这个平安就会平安就必临到那家。若不配得，我们所求的安就会扔归我们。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不会筹款。这必须敬畏上帝 的奉献。如果上帝悦纳，那个祝福就会给予那一个奉献的人。所以当然我们刚学习希伯来书，我们就不练习嘛，不可能。我们刚阅读，我们就必须练习。从福音，从使徒行传，现在我们就要应允在我们的
的生命里面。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不会不有很多不同的这一些伙伴。有什么问题要问，我们就慢慢一点又一点。马太福音十章，主耶稣基督如何预备他的使徒。你会看他们做这一切，主耶稣基督教导他们，这是多么重要的。你们要问什么问题，我能够，我非常高兴，高兴能够和你们一起沟通。那这些重要的教训呢，有什么？Evangelism is never straightforward. 第一，我们必须了解，传道的事工是不是这么简单的？我们不要以为你要去到各国传道，这神的仆人。这还有这一些先知，他们也必须做做好预备，因为如果他们没有知识，他们怎能讲解神所赐给他们的意象呢？神能够赐给你这一个梦，你怎能怎样的去讲解呢？当约瑟是17岁的时候，他神透过梦指示他，可是呢，他不知道如何的讲解，然后呢，他和他的家人分享，他们就没有接受。可是呢，我们就看多年后，当圣灵在他的生命里面，他就能够讲解。他就能够辨别，就有聪明有智慧。我们这个新的主题就是关于圣灵、圣经、圣灵论。我们就来看这一些重要教训，有很多不同的挑战。我们必须有智慧选择我们事工的伙伴，然后呢，我们也必须了解有人会拒绝福音，可是我们必须不断的信实，我们必须前进，我们必须不断的传福音，为那一些会接受福音的人去传。我们的挑战呢，就是我们要预备好来做神的道的工作，带着主的知识，了解传道的事工，能有能力表达福音，去有智慧打听，然后不怕被拒绝，这是我们必须思考的。我们在 Manipur 在印度这里看到这事工的困难，你必须有聪明智慧能够辨别。我们很多时候就以为这是多么的容易，其实不是。我们的挑战就是我们必须成长。在这一个知识这一个里面，我们自己本人，我还有我们教会都必须成长，都必须学习。我们一起低头祷告。我们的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赐给我们圣经的真理。我们求你能够激励我们的心，能够前进的殷勤的去小心的来思考，预备自己去为向别人传福音。我们求你再次的保守在印度的弟兄，
和 Steve Caron 牧师，当他带领你的子民、你的羊群的时候，求你带给他这个聪明智慧，还有这个力量，还有胆量。求你保守他们，奉耶稣基督的名祈求，阿门。